今天要在这边休息一天了，太吃力了。昨天干了10多公里的上坡，这太好喝了，这么多菜，感觉这个豌豆啊，它不耐放，都变黄掉了。待会儿就先把豌豆给它吃掉，很多菜啊，嘿嘿，还有这个萝卜啥的。这双拖鞋才没穿几天啊，这又破烂2个洞了。嘿嘿嘿，这些青菜都要用水泡个半个小时、1个小时的，最好是放点盐巴在里面，它是去农药的。穿过旷野的风，你们先走，我用沉默告诉你，我醉了酒。乌兰巴托的夜那么近，那么近，连风都听。1.238公分呐。一锅在手，美女跟我走。哎呀，歪锅配歪肉，美女变6大嫂。消个毒啊！我一个讲究的人。哎呀，每次这个上面都有层白色的，这是什么东西呢？哎呀，继续给它消毒啊！清油、猪油、那菜籽油、豆瓣酱啊、豆豉啊、小葱、豌豆。这个锅还是够好混的哦，这有2、3斤啊。你可能在半路还要遇到我了。在丽江遇到吧？可能吧。你拍视频吗？别，我先加你个微信吧，到时候遇到可以一起玩2天，我可能要在丽江整住2天的。这样子啊？我先加你个微信吧。行，你拍不拍视频啊？啊？你有网名吗？拍视频啊？我偶尔记录一下吧，这是。哦，这样子啊？那你这样走路不累啊？你试一下。不累啊。你走着我试一下。直接不累，什么感觉都没有。那你这样上坡肯定累吧？比你背包轻松多了，因为我背包里面只背了一个睡袋嘛。哦，下坡它不2边晃吗？不晃呀。哦，要不一起吃点饭了？你吃过了？哦，好。开始1个人吃饱，全家不饿了，哇，嘿嘿，金黄的啊，朋友们，今天的饭，嘿嘿，谁看都会流口水，嘿嘿，有食欲。这话都不用说，肯定是熟了。好舒服啊！开始给这一锅美食上一课啊！这种豆汁很好吃的，就是这个味儿。我有这个蒜头，这些调料挺好吃的。这边一路过来好多这些石头，并且很有造型，都是艺术品的啊。哎，刚才那徒步小伙子喊他一起吃点，太客气了。
感觉差点味道啊，盐放上去，醋也没放，酱也没放，搞点这个什么呀，那个蘸水啥的，就应该是到位的很了。在口袋里面重新找来一包云南特色丹山蘸水，直接倒到锅里面啊，这样吃的话就符合我的气质。这下才达到我的生活水平了。所以刚那徒步哥们儿，我还鼓励他出来是对的，是吧？开阔眼界，也鼓励他拍拍视频啥的，提升自己的能力。有一句话叫“树若死，人若活”，是吧？特别有很多网友跟我一样，工作都找不到一个，并且还不服气，是吧？这种情况就得要出来磨练一下自己。大理是个好地方，但是在户外，大理就不适合，风太大，人吹着不舒服，然后烧火做饭也不方便。丽江那边不知道风大不大，也不知道丽江哪个地方适合露营啊。看雪山最好的位置在什么地方也不知道的。人生这条路，太多跌宕起伏，不同的经历有不同的难处。守好你的心，走6点半了，公鸡也叫了。想要的村子里面就是养的鸡多，但是这下雨啊。穿梭在人海，行走在江湖，每天起早贪黑，忙忙碌碌。这雨下的还挺大的，头顶着风霜，风也挺大的，暴雨。朝着黄土，无助的时候眼泪忍不住。狂风暴雨啊，台风啊，太大了，这个风，雨是停掉了，但是我这个里面又进去水了，这全打湿掉了，湿哒哒的，唉，关键是我的自行车这吹下去了。很多东西不知道是不是吹跑了，像这些，我的这个小锅也给它吹跑了。哎呀，这下有点难搞了，我的东西不知道吹到哪里去了。我操！干不动了。鞋子都没法搞得太火了。
关键这个地方还有刺的。靠！吃奶的力气都搞出来了，我天呐，是，哇，搞里面一点，我这个米被打湿了，都泡白了，这个2个纸箱子也打湿了，很多东西全部把它摊开，晒一下，风吹一下。这些被子、毛毯啥的，哎，家当太多了。给我捡回来这个都断掉了，哪天找到铁丝的又把它拴起来。对面礁石村，白天就看得非常清晰哦，在这里露营了2个晚上。那边就好像是上坡了，一直沿着那条路从那边滑出去。从礁石村过来，这边的风也挺大，但是这边是别有洞天啊，世外桃源啊！看到没这？这个山势地貌跟大理还是有一点区别的，但是也类似，四面环山，下面有洼地啊，好像是开采什么矿还是。沿着这条路啊，盘山过去，一直是上坡。嘿嘿。